其实今天在公司，我遇到你一个女孩，她告诉我，你有女朋友了，是真的吗？我没有女朋友。我就说嘛，你怎么可能会有女朋友呢？我为什么就不能有女朋友呢？帅，大家都说，爱情是瞬间的冲动。 你相信永恒的爱情吗？相信啊，我当然相信了、啊。我和大多数人一样，相信瞬间可以变成永恒。那你觉得，我们之间会有那个瞬间吗？ 为什么？所有人都觉得我们两个是最合适的一对。乔娜，在工作上，你是我最好的战友，我也是非常真心的把你当成我最好的朋友。但是除此之外，我们没有任何可能。 元帅，哎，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我我不是有意的。没事，我去趟洗手间。 晨你爸怎么还不回来？要不我打个电话给他。这下属关心领导也是可以的嘛，大晚上多不安全。对，你看，这么多火锅，咱俩也吃不完，是不是？ 倒、哎、醋！哎旺财，醋没了，我让你爸帮你带一瓶回来，好不好？你不是最爱吃醋吗？嗯，他打个电话啊。 家里没醋了，什么醋没了？乔总，对，是我。袁总今天晚上没有时间指导你工作，我们很忙，别再打来了。还回来不回来？我自己吃。 我还有点事儿，先走了。是跟别的女孩子有事儿吗？不管是和谁，都是我自己的事儿。你坐下。元帅，我喜欢了你这么多年，你真的一点都感受不到吗？ 我宁愿你是真的感受不到，总好过你明明知道却装作不知道。但是，是我哪里不够好？是我哪里配不上你吗？我不想伤害你，但是真的很抱歉，我已经有喜欢的人。什么叫有喜欢的人？ 从我认识你到现在，你身边根本就没有过女孩子，是公司那个天天缠着你的吗？我喜欢她是我自己的事儿，跟她没有任何关系，所以对不起，我不能告诉你。好，那我问你最后一个问题：如果说你喜欢的人他不喜欢你，你可以？ 回头看看我吗？就算我喜欢的人他不喜欢我，我也不会看出他以外的任何人。真是奇迹，平时那么要强的战神，居然爱的跟我一样卑微。 不，我们之间不一样。至少我可以勇敢地说出来，而你连说出来的勇气都没有。嗯 不讲信用，口蜜腹剑，花心萝卜，乱给信号，臭不要脸，占我一半房子，占我一半沙发，占我一半客厅，还占我一半卧室。 还占我一半衣柜，凭什么呀？想得美！让你，让你占我衣柜，走开！走开！走开！什么呀？ 旺财，你你不会是十年前那只旺财吧？嗯，原来是你啊！ Pass us by. I'm holding back the tears. I'm holding back the fears. flying to the star to where you are. I'm holding back the tears. May this broken wish will be strong. So high, see how my colors paint the sky. 我的演讲稿和情书，居然还留着呢。小胡包，你好呀，我是你的圆圆哥哥，虽然。 你只主动这么叫过一次，可是我真的很喜欢你这么叫我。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我就要去留学了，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回来。你千万不要太想我哦。如果实在想我的话，就给我打电话。想哭的时候要给我打电话，有别人欺负你的时候，也要记得给我打电话。 其实我很舍不得你。在我走之前，我要告诉你一个秘密，一个只有你这么笨的人才发现不了的秘密。我一直在暗恋你。 你什么时候有喜欢的人了？如果你不敢说的话，你可以跟我说啊，我给你支招。我那叫暗恋，懂不懂？说好听叫暗恋，说白了就是怂。我不是怕说出来之后，连朋友都没得做吗？ Feel you so real, just want you to stay still. Tears on my face all oh. Tuesday still 这么冷，你跑出来干什么？我找你啊。对不起。 是我回来晚了，我我张军，我不想再等了。 对，我想哭了。 的情节。 怎么了？ 今天晚上交竟是来干什么的？今天我只是想要对我们西部世界唯一一对百分百匹配的用户去做一个回访。可是刚才我正准备要敲门的时候，就看到还说把你刚才拍的东西删掉。哎，删掉？可不能啊！删掉。你你回访是吧？回访需要我们做什么？啊，特别简单。 两位只需要回答我一些简单的问题，可是有一个条件啊，必须得诚实，绝对不能撒谎，可以吗，哥？嗯，问好，那我们就开始啦。呃，第一个问题，两位为什么停止使用西部世界的软件了呢？啊，等一下，这个不用回答。 因为两位已经成功顺利的交往了嘛，那证明我的数据还是挺准的。哎，删掉，删掉。第二个，来问。好，第二个问题，两位是什么时候发现开始喜欢彼此的呢？我嘛就是，就最近。他撒谎。 他喜欢我十几年了，你你怎么知道？哎，我临走前想告诉你一个秘密，一个只有你这么笨的人才不知道的秘密。我一直在暗恋你，sorry，不我小心打翻了你的宝贝盒子。